兄弟们，今天是我做这个中窝的第4天了啊。昨天是什么情况呢？不是吹妖风吗？前天晚上吹妖风吧，我的那个俄罗斯钓椅被吹水里面淹掉了，这个肯定找不到了。然后昨天我的那个钓箱不是放这儿吗？也是晚上被吹到河里面去了。后面老板早上开着那个路亚艇，在那前面很远的地方给我找到了，但是杆子是爆了啊。我这个因为那个上面架了一根7米的杆子是爆了。也还行，及时止损吧。然后今天是正式准备开始守一下这个窝子，那边我就完全放弃了，钓不到鱼啊。守一下这个窝子是其一，其二，我的这个臭鱼看来，这个里面有多臭，我简直不敢想象了。这个已经是第4天了啊，这个臭鱼。把这根杆子弄起来，钓一下附近看看有没有大口鲢啊，多一丝机会。OK， 开干。